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 SI 跟 SU 在字母当中的发音哈，这个发音比较不好发哈。G， G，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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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这发音比较不好发，要多练习一下。舌头啊，还是要有一点震动，那喉咙要震动哈，那牙齿要咬着哈。我们来看 vision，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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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vision 啊，它这边所以 vision vision 就视觉的哈 ，vision。好，我们接下来看 television 就发 television， television 啊 television 就电视哈。再来有一个 SUP 啊 VISION 啊 supervision， supervision 就是监督 supervision。我们再来看一个下面第三个 MEASURE measure， measure 就是测量 G 啊 G 啊 measure， 所以这发音不太好发哈，所以要注意一下 measure 就是测量。再来一个 TREASURE treasure， treasure 就是宝藏财富哈，财宝的意思 treasure， 所以金银岛呢就是 treasure island 啊 treasure treasure G G 哈 SU 也是发 G treasure， 还有一个最后一个第五个是 PLEASURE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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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就是很高兴哈。再来念一次 pleasure， 所以这 SI 跟 SU 发 G G G， 好，舌头要卷起来 G， 好，那发音不好发哈。好，我们再来看 G 还有 J 跟 DGE， 有时候发 J J J， 这发 J 啊 JUDG， 我们看这翻译 JUDG 发 J judge J judge J 啊 J， 发 judge 的音就是法官哈 judge。好 G 有时候也发 J 的音哈，在这边 ginger 这个 J GINGER ginger 是生姜哈 J ginger 哈 J， 所以这 ginger 发 ginger 啊 J 生姜的意思。JUIC 第二个 JUIC 发 juice juice 啊，把 juice 果汁。第三个我们 DODGE 发 dodge， 所以 dodge 是什么？躲避球哈，那躲避球就发 dodgeball。好，第四个 GEORG， 这是一个人名哈，就发 George G 啊，所以这发 G 的音哈 George。第五个 GIRAFFE giraffe 长颈鹿哈 J 好，所以这发音是 J。所以以上我们在有声子音的发音当中，我们也学习了很多哈，希望同学能够多加练习。那有看到单字 KK 音标，要学习发音以后看了以后就会念哈，那当然也会帮助同学在
单字上面的记忆会更容易记忆起来。所以我们一起学习 KK 音标是在学习英文是很重要的一环，希望大家能够认真的学习。